老铁们大家好，又见面了，金勇说车。今天给大家介绍一台雷沃的650转眼机，叫雷沃 960K。 平时在直播还有线下的时候啊，有很多这个用户小伙伴啊总问我说，金勇啊，雷沃960这款车你了解不了解，据说挺省油。其实这个车呢我真没开过，说句实在话。今天呢给用户装这电子秤，今天呢有幸开了开，这代理商呢也是咱们的一个朋友。雷沃转眼机啊，这个60车啊，它这个最大的亮点就是传动系统跟咱们以往的5吨6吨转眼机传动形式是不一样的，用的是一个静液压的液压马达来驱动行走的这么一个技术。这台车呢用户选了一个是加长臂小高械，配了一个标准斗，铲着一些这个工业产生的一些水渣。咱们从前面往后看一看啊，这车呢铲斗下销，动臂缸前销啊，一共四个销，用的都实心的，其余的呢是空心的，摇臂中销也是实心的。轮胎呢用的是江苏甲制23.5-2520层级的轮胎。驱动桥呢用的是一个干式桥，刹车呢也是传统的一个气顶油碟刹的这么一个设计。前车架呢看着非常强壮啊，每侧啊带着3个一个支撑加强筋，这个固定桥固定螺栓也是非常的看着强壮啊。这车呢标配先导，看那也是铲斗自动放平的一个霍尔原理的一个进气开关。给这儿往后看，潍柴转眼机啊现在已经是归属于雷沃了，现在叫潍柴雷沃，所以说驾驶室上打了一个潍柴的标 logo。 它的驾驶室啊跟传统的这个雷沃的 F 系列是不一样的，它这个跟 H 系列一样的驾驶室更加大一些，大家这么看一下啊，特别的宽敞。后面呢就是跟机罩缝隙比较小，前边大家看一看到哪个位置侵占这个脚接很大很大的空间。拔这个脚接上销的时候，这个驾驶室根本就不干涉，大家看一看这转向机到哪个位置了啊，一吨转向机它俩这个距离目测也得有500毫米，就是50公分啊，转向机前面还得有20公分到30公分，这驾驶室所以说非常的宽大。前面是一个夜空的先导棚，这边装了一个是转向流量放大。这个车架的中间呢就后部分啊放变速箱这块特别的紧凑，这个呢是一个分动箱，一个执行机构，咱们也不好叫它啊。刚才我看了它这发动机输出啊，直接是在一个动力输出上带着3个泵，第一个泵非常大，是一个行走的液压马达，完之后呢连着是2个泵，中间的是工作泵，前面的是2540，那是一个转向泵，应该是液压系统叫双泵合流啊，不能叫三泵的。完之后呢它这个行走比较有亮点，行走还带着一个蓄能器。咱们以往的装载机就是说你挂前进档往前走，挂倒退档往后往倒退，但是如果说你站着不是特别平的地面，如果你挂在空档熄火以后，车是不是自然的会溜车呀？这个车带一个默认就是驻车系统啊，不用它这个断气刹了，就这个断气刹在制动之前呢，它这个变速箱上就有一个默认的一个驻车制动，这个对咱驾驶员来说非常好啊，这个减少了很多的一个安全隐患。硕大的一个后机罩，现在啊这个每个厂家都把后罩做得很大，都是为了这个升级国四而准备啊，这个后罩里面放这个后处理啊，标配一个倒车影像啊，这摄像头还非常漂亮啊。咱们把这个左车机罩打开看一看，它这发动机啊是标配了一个潍柴的 P10H 发动机，大家知道这个现在是潍柴跟雷沃是一家，所以说这个雷沃用这个潍柴发动机更方便一些。第一个它是这个标配 P10H， 而且呢这款发动机一个动力曲线呢是针对这款车进行了一个功率调校，打气泵放在这个位置，这个突然还有点这个难以接受啊，这块是一个行走的一个过滤器滤芯，带了一个电磁风扇，这块装一个干燥器，干燥器瑞丽的好东西啊，这个小圆的反吹包，冬天怎么干活绝对不会说自动系统出现故障的。咱们上右车看一看，用户刚接车还没干活呢，打开右侧这个机舱盖，上面是发动机的一个名牌，发动机功率162千瓦，额定转速2200转，这是一个电脑，这个007水涵宝装在这个位置了，平时更换右耳分离器比较方便一些。
发动机布局还可以。P4H 这个发动机啊，比咱们传统的这个 P10 外部的这个零部件少了很多。啊，这是空调压缩机。这个是后置油箱，一个固定螺栓，这是一个加油口。啊，滤芯儿，它这个温度棒滤芯儿和这个 P10 是一样的，既有那个刹车盘。它这个右侧踏板下面也是借鉴了这个雷沃的956H 这款车的一个设计啊，这边是带一个类似于工具箱的半封闭的，这是空调冷凝器，里面是个储气筒，因为它加装了一个自动空滤，所以说这块有一个气管。这是整机零零牌，22年出厂的162000瓦。我看了这个变速箱是株洲生产的是吧？株洲首轮。脚印也特别强壮啊，它应该叫一个分动箱，不能严格意义上不能叫变速箱。它这个黄色的就是这个最前面那个泵，是个转向泵。啊，转向机用的是伊顿的。驾驶室看特别大，咱们去驾驶室里看一看。